手机怎么卡了？这手机才用这么一会儿就没电了。换个新的吧。别换了，好贵。不贵，可以把旧的回收再换新的。我最近就换了新手机，就在苹果15 Pro Max， 就爱回收，单粒回收的5000多。大体电了30公斤，常规定2 G 加没电。要回收闲置数码产品，直接就爱回收。让我等会儿看看。让它咕嘟一会儿，更入味。炖菜的功夫正好和你这个毛铺跟金九一家的靠谱。看这挂杯多漂亮，都是5厘以上的重量的。换9个啦。你尝尝，喝起来舒服，关键是明天咱都还得干活，喝这个醒酒快，一点不耽误事。来，先润一口。深意不容易看到，有
女人爱潇洒，男人爱漂亮，不知地不觉地就迷上你。我说你潇洒，你说我漂亮，谈恋爱说情话的甜蜜。现代人条件好，爱情更抓得牢，谈到终身的事就有烦恼。有爱情还要面包，有房子还要珠宝，潇洒漂亮怎吃得饱？女人爱潇洒，男人爱漂亮，潇洒漂亮才吃得饱。女人爱潇洒，男人爱漂亮，不注意糊涂地就迷上你。我说你潇洒，你说我漂亮，结了婚就从来不再提起。现代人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多烦恼，真心真意不如。女人爱潇洒，男人爱漂亮，不知地不觉地就迷上你。我说你潇洒，你说我漂亮，谈恋爱说情话的甜蜜。现代人条件好，爱情更抓得牢，谈到终身的事就有烦恼。有爱情还要面包，有房子还要珠宝，潇洒漂亮怎吃得饱？女人爱潇洒，男人爱漂亮，潇洒漂亮才吃得饱。女人爱潇洒，男人爱漂亮，不注意糊涂地就迷上你。我说你潇洒，你说我